与神称号不在。萧敬腾南京演唱会创不下雨记录，原来是升级了。萧敬腾南京演唱会创不下雨记录，原来是升级了，笑坏众人。萧敬腾近日在南京举办演唱会，在现场重唱《新不了情》，引发万人合唱，场面非常震撼，而他本人也感动到落泪。除了令人称赞的音乐才能以外，萧敬腾还有一个雨神的称号，甚至创造过开口20秒即下雨的神奇记录。难怪网友们都惊叹，这最容易崩的人人居然稳稳维持了这么多年，也是不容易了。但是在南京举办演唱会期间，很意外的没有下雨。在演唱会期间，他调皮的与歌迷们互动，称自己将雨锁住了，让大家可以平安的来看演唱会。随后还说自己在网上搜索过雨滴是怎么形成的，结果答案都是因为萧敬腾。自此他就再也没有搜索过，原以为这次会不同，但是没想到当晚演唱会结束，萧敬腾参加完庆功宴，已经2个月没有下雨的南京竟开始飘起了雨点。